米其林等级的味道，却只要藏寿司的价格。现在人在南机场这一间，它的鱼肉面好，明太子鱼肉面。位于南机场49号摊位，看现场现切生鱼片炙烧，真的是一种视觉享受。我看了评价，大家都说价钱非常佛心，料给的很实在。你看这明太子一直加一直加呢，我都觉得好像不用钱一样。老板，你不会亏钱吗？茉莉露奶茶的味道，在大同区左边的台湾。看到可爱的狗狗，好大跟好小的狗狗。大家拜拜。